很难有一天不可爱了。有啊，当你戴着眼镜邋里邋遢出来跟我们打麻将的时候就。欸，不能对女生有那么多幻想。当女生愿意竖着眼戴着眼镜邋里邋遢出现在你面前的时候，代表你是她的好妈鸡了。欸，真的欸，确实你这么一讲。他也在靠北，我说我们以前在台北约打麻将的时候，我都素颜戴眼镜，然后穿一个很长的 T 恤，然后配夹脚拖。对对对对对，对，像那个路边的阿嬷。